心会过，会过，不小心会过。妈了，我自己要下，傻傻，想着会过，下个五百，送。来。足够的金矿，指挥官，超认真，我跟你讲。下士前来回报战情，亚盟的部队正在城市的各个角落召唤虚空晶体。我技能是把快死的部队传回去主防。我需要你在还来得及的时候解决掉。重点是没什么用啊，越传越远啊。你没有足够的金矿。我刚有一半部队是从最前面被传到最后面。人家死了吧？超时空加速一就是死了，然后复活、啊。我们建筑物的运作效率更高了。你必须建造更多水晶塔。很烂啊！它设定只存在主矿，就是主矿。我就算你开分矿，它也不会再分矿过。对，不会。所以我之前把前面盖主堡也没有，它也飞不过去。你没有足够的金矿，你没有足够的金矿。老魔都下你妹了，靠！哪有？这场一定会 carry 老魔的、哦。我看一下我什么攻击可以出。我下95来过，好不好？我可以出幻影战机，哎，我出凤凰帮你打，好不好？超猛！虚空晶体是，它是对空，它是一整的，天空会打得到。啊，对啊，那我出幻影战机可以帮打一些很麻烦的东西啊。哎，对啊，像女妖轰炸机啊，然后那个，对啊，太王虫，我等下就不出巨像了。我觉得巨像没什么用。我觉得我也不用出控，我也不用出那个 OB， 我就直接出啊，不行 ，OB 还是要出。我觉得巨像已经变吉祥物了，真的没什么用。我就是那条雌鳟鱼，我现在充满力量了。谢谢你，交换机，相信并存信仰。我去了，敌人是神族。好，这场会赢了，对抗神族。知道了。该高兴吗？该高兴。航母有戏吗？其实航母好像也可以，但它加500多块。他不太过瘾，我砍掉，带死。没有，OB 没掉。
没关系，我记得，我去帮你砍一个，帮你回钱。等等，我那好，我现在没事啊。受到攻击，门口你做个迷宫吧，让他们哪天走难走进来。门口哪说说我们正门哦？对啊，你稍微让，不然他们就顺顺的走进来，有点麻烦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加速！有！我们建筑物的研发与生产速度会大幅提升。好了，解决了。那个旁边那两个，后面还有很多呢。走吧，指挥官，我们上工了。侦测到多个虚空晶体，我们得马上摧毁他们。研发完成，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盟友基地正遭到围攻，靠我家。你的探测机正受到攻击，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哎，你幻影战机可以来过来帮我打海盗机啊！啊，对方海盗机是？没有那个海盗。好。哎，那是对空的，这样子我就不用花很多时间，我们就叫做早结束。完成，你没有足够的金矿。我方的水晶塔遭到攻击，你没有足够的金矿。你的探测机正受到攻击，敌人开始动员了，我们应该拦截他们。我方的水晶塔遭到攻击。你没有足够的进行战斗，盟友基地正遭到围攻。这出来我解决掉了。卡曼伦海盗趁火打劫，抢夺宝贵的资源。可以的话，把那些叛徒打下来。这么多。校准中。受到攻击，正在设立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，基地正受到攻击。我回到了天空的怀抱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天空的怀抱。我感应到逆宗单位，这招我们也会。攻击范围。好，走。基地正受到攻击。收到命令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哇，是那个。哎，补充过了。你的战士们正在与敌人交战。我要启动超时空加速，这可以大幅提高单。计时器显示，虚空晶体很快就要启动了，情况不妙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你的战士们正在与敌人交战。升级。基地正受到攻击。正在设定导航路线。是啊，他那个位置有够烂的。
我引刀回去帮你。你的盟友接地正遭到围攻，你的战士们正在与敌人交战，正受到攻击。喂，超烂的这种路线，你对空过来帮我。进行中，目标接地，盟友接地正遭到围攻。家里守不住吗？家里守住，杀一个。的基地了，让他们知道这有多愚蠢。我还有，没有，我家里可以，你就专心打你的，然后我会把那个，我会把他们的前线的东西都解决掉，就那个对空的留着，其他都过去帮你，好解决了，过来了。自治联盟的本色。对啊，我现在引刀回来帮你啊。法律也绝不动摇。然后我要去打虚空晶体。我回到了天空的怀抱。靠看靠谁？盟友基地正遭到围攻，正在进行战斗。我不能出太多的足够的金矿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防地面防守。努力了这么久，没关系，不能在这时候失败。地面我来。消灭那些虚空晶体。盟友基地正遭到围攻。能射就射吧。来，那你先救家里好了。正受到攻击。哇哦！那个，这个给你打，虚空裂缝给你打。亚盟，我打，我直接秒虚空晶体。我们会消灭掉你所有的虚空晶体。做得漂亮！我回到了天空的怀抱。好，解决。导航路线没了啊！作战区域里有多个虚空晶体，不择手段。摧毁他们！能量不足。进行中。盟友必须建造更多水晶塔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对啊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还可以。你必须建造更多水晶塔。下面的都解决掉了。超时空加速已启动，我们建筑的运作效率更高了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，你没有足够的金矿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，你没有足够的金矿。我的依据不受拘束。家里给你啊。我们的敌人要打过来，做好防御准备。一塔一塔战斗，校准中。你必须建造那个太深了，打不到。探测机正受到攻击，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我先把这个解决掉。盟友基地正遭到围攻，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我方的水晶塔遭到攻击，盟友基地正遭到围攻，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这边我吸一波，这里要再躲。好。能量不足。啊，我要打上去。你需要更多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，你需要更多高能瓦斯。我的意志不受拘束。那些可恶的海盗很快就有苦头吃了。指挥官，解决掉他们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升级完成。Go。进去。你需要更多。我要家里给你清啊。好。我的那个能量没有那么多。你分引刀好，你分几只引刀来？不用，我直接现刷狂战士清掉就好了。我回到了天空的怀抱。就凭这些虚空晶体是没办法打败自治联盟的。我们做得很好，应该继续保持这个步调。好，这边没问题啊。基地正受到攻击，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进去。哦，有虚空好多人，有虚空可以射很远。攻击比较强的。叫惨，回到了天空的怀抱。他们继续召唤虚空晶体，那我们就继续打爆他们。我要把你瓦斯都 A 掉了。我已经侦测不到目标的活动讯号了。指挥官，
最后冲刺了。走吧，我们去打那个海盗机了。你的金矿，我会要你的金矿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盟友，我侦测到敌人来袭。他们进攻的速度很快，这个旁边要 A 掉吧？有，正面会先来一波，我这边挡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，你有超时空加速吗？有，到了，启动超时空加速。我们建筑物的研发与生产速度会大幅提升。好，我去青海刀加力给你。盟友基地正遭到围攻，我方基地正受到攻击。海狮的话回到了天空的怀抱，所有系统已经回到了天空。正在进行战斗。你需要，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我们基地正遭到围攻。再次目标进入危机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竟然敢在克哈星趁火打劫，不会放过你们的。你的探射机正受到攻击，你必须建造更多。你们打过去吧，我有时间警示。你两百了吗？两百了。对。好啊，那我可以试试看。可以先试一波。好，不要，你别死掉。我死，暂停。再次翱翔，这边呢 ，Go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闪电先闪一下。盟友基地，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好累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，能量不足，你需要更多高能瓦斯。目标进入攻击范围。啊，部队都被抢回去了。对啊，要不要先回一波？回去一波好，等你的兵上来。然后我先把后面的那些都点一点。然后你看你要不要在这边盖一个？用你说补给站的，你先把那后面那些点一点。好，我去点。我们得除掉那些虚空晶体。敌方部队朝我们的位置逼近了。你需要更多高能瓦斯。我方的是晶体。启动中，我的引轨遭受受巨树目标进入攻击范围。我回应，掌握所有的再次。我等下开始现在引轨。啊，不行，时间再留给李维腾。我的战争熟悉的太久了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。我方的水晶塔遭到攻击。那内部将军盖不起来。没关系，那不用。你两百了吗？等一下，一七六。一七六，剩两分钟了，我觉得时间有点不够。那准备吧。启动超时空加速吧。这可以大幅提高单位的生产速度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，该多出一点兵力，这样我还可以刷宝。摸黑洞哦，摸的。等我看。走，掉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。时间快耗尽了，我们得除掉那些虚空晶体。你的盟友正在进行战斗，遭到攻击。虚空晶体消灭了，继续努力。大家做得很好，但是别得意自满。
系统阴毒。剩两个。你需要更多高能瓦斯。但我又没什么东西可以升级的。攻击距离提高两。你需要更多高能。妈的，我5000块，你知道吗？你太。我应该刷多盖几个兵营，刷狂战士帮。那个，你去打这个。剩他而已，要赢。那当然了。直接骑我，直接骑我。我的火力太不够。过啦。过啦。虚空晶体消灭殆尽。哦，这超多钱的。我刚刚应该多出点虚空，前面先。听见了吗？你说前面怎样？机场虚空太少了。哦，然后变成攻击不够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因为引刀一直被抢回家。干，一定是因为这关神族太简单。